小猫你好，小猫，小猫早，小猫，累你们，昨天下了好多雨，眼镜不知道放哪儿了，眼镜。哎呦，你们这小鸡儿得一个接个的啥吃肉了，你们太多了，这小鸡儿成规模了，成了它。哎哎呀呀！这动物，动物为了食物，动物为了食物可真够呛。昨天下了好多雨。给你们分开，等你们互相掐。来，小狗，给你，给你，你别咬我啊！你这个尾巴，哎呀呀，你这么吓人呢，你这么吓人呢，你这么吓人。它那尾巴打的这个车梆梆响，啊，它那碗里面都是水了，碗里面。这公鸡还得继续清理啊，嗯，不知不觉这多出这么多鸡和鸭了，自然繁衍的他们。得互相掐，这么讲。那个新移民被赶到井边上去了。只能在那瞅着，这个小鸡崽也是哎呦呦，这个公鸡刀它把那刀鸭子刀了一下毛，刀了一嘴毛，我家刀疼了。这黑公鸡挺厉害，把那鸭子一口刀动掉那么多毛。为了一口吃的，这么家伙，为了一口吃的，这么家伙真的拼命了。这个小鸡儿抢不上，抢不上东西吃，就跟狗抢，跟狗抢去。这个新移民大公鸡也是想去跟狗抢去。弱肉强食，再见，拜拜，再见，再见。